宏愿机构改革即将尘埃落定。你想啊，这些代表也不代表人民，当然是听话于习近平和中共了。中共拿出一个方案，他们敢不通过吗？这就预示着一个很大的事情，也就是习近平与朱镕基的战斗经历了十年以后，最终啊将走向终点。为什么这么说呢？听我底下的道来，您就会明白。我曾经在一家国有商业银行工作20多年，期间呢，亲身经历了九十年代朱镕基的金融体制改革。80年代的时候，我进入了银行，当时啊，只有人民银行，没有商业银行，更没有什么股份制商业银行。那时候，我们连股票市场、股票股份制都很陌生。后来呢，人民银行啊与商业银行开始分离，人民银行呢成为一个央行啊，中央银行，也就是政策性银行，跟商业银行分开。保险公司呢也与商业银行分离，从此就出现了中国出现了主管货币政策的中央银行和金融业分业经营，就是以前是混业嘛，在银行也办保险业务也办其他的这个金融业务。现在呢，就是在朱镕基的改革就把它分开了，叫分业经营。但是呢，商业银行啊仍然受到地方政府的干预，它没有摆脱地方政府钱袋子的这个角色。那时候呢，由于国有银行啊都普遍经营不善，亏损严重，商业银行的不良资产贷款率您猜有多高啊？基本上都是80%以上。而我后来任职的那个支行，不良贷款率更是超过了90%，也就是说基本上100%就是不良资产。所以你说这种状态下，这个国家这个金融怎么运行，怎么跟国际社会接轨，这就是朱镕基思考的问题。当时呢，在朱镕基启动改革的时候他当时还只是一个分管经济的副总理，后来呢当了一届的总理。但是即使他是副总理，但邓小平有话撂在那里，也就是李鹏就不要管经济上的事，就由朱镕基来管，因为他懂经济。于是呢，在邓小平的支持下呀，朱镕基就开启了大刀阔斧的金融体制改革。首先呢，人民银行就专司货币政策剥离了市场监管功能，成立了银监会、保监会和证监会。银监会呢我从名字可以知道，它是负责监管银行业务，保监会负责监管保险业务，而证监会是负责监管的证券业务。同时呢，为了摆脱地方政府的干预朱镕基把人民银行呢又进行了跨区域设置，就是底下的分行进行了跨区域，比如说武汉分行，它可能管湖南管广西管江西安徽，它是这么一个布局，就不让你按行政区域来设立，否则你就会，比如说武汉分行在武汉市，它当然跟武汉政府就有千丝万缕的联系，所以它就要摆脱这个局面。从此呢，中国的金融体制基本上就成型了，也就是一行三会金融监管体制。一行大家知道人民银行，三会刚才我说了，银监会、证监会和保监会。中国的金融体制也从混业经营到分业经营，从政策性银行和商业银行不分，到政策性银行跟商业银行分离，从混业监管到分业监管，这就比较专业化了。当然之后呢，朱镕基
又进行了商业银行股份制改造，他成立了这个四大资产管理公司，负责接收工农中介的不良资产，比如说接收工商银行就是华农资产管理公司，接收中国银行应该叫长城资产管理公司，来接收他们的不良资产，然后呢把不良资产剥离出去，把他们推向上市，并且还做了一件事，就引进了外国投资者叫战略合作者，比如说美国的摩根斯坦利、高盛等这种公司作为战略合作者，这样呢就把西方对银行管理的这些经验呢就带过来了。我记得当时工商银行还有一个独立董事叫梁景松他也是福明霞的老公所以他在英国读了博士，他也加入了工商银行的监管，作为独立董事，所以都把相关的这种经验也随之带过来，所以这是一个应该说也是一件好事朱镕基的金融体制改革的目的在于既在于防范金融风险也在于适应市场经济和与国际金融市场接轨，他最终的目光是盯在 WTO 上所以说呢朱镕基的改革当然也有很多问题也有很多问题，比如说人民银行的设置跨区域设置也带来了很多不便，但总体来说它是进步的，为中国的经济崛起奠定了基础。那么到了胡温时代进行了一定的变革，但是都是基本上是没有动框架就叫不折腾保持下来了。应该说呢朱镕基的金融改革成功的让中国金融与世界的金融市场接轨，并吸收了西方监管先进的监管技术和理念，也让中国的金融机构呢比较好的摆脱了地方政府的干预，商业银行呢可以独立经营，自负盈亏。当然我们也不能忘了，在进行这个改革的时候，中国的金融法制也在建立，比如说成立了颁布了人民银行法商业银行法等等相关的法律法规，所以就是从法律到具体的落实，机构的设置基本上都到位了。但是时代呢进入到了习近平时代，朱镕基的改革思路显然跟他的思路就出现了很大的碰撞，因为习的思路仍然停留在毛泽东时代，他关键的一个问题，他是要把这些金融机构管住不让它成为这个风险未来系统性风险，也成为颠覆中共政权的风险，所以他的一个理念就是党治党管，党政合一，党领导一切。这样一来跟朱镕基走向市场，跟国际接轨放手让他们商业银行和金融机构非银行金融机构经营和发展让他们成为一个独立的市场主体，这个基本上就是南辕北辙。当然了我们也要说，在习近平执政十年金融市场或者说金融体系也出了很多问题比如说腐败的问题，你像赖小民这华农资产管理公司的前董事长赖小民，据说呢比如说有100套房子有贪污10几个亿同时100个情人等等具体到底如何实际上我们也并不清楚，但是贪腐应该是没什么问题，不光是他包括农业银行前董事长原来中国银行前董事长等等都存在出了很多问题。第二就是 P2P 暴雷，就是互联网金融经常出现跑路的问题，也引起了社会的一些动荡。第三个就是房地产泡沫是越来越大，到现在我们说稳金融其实就是在稳泡沫，但是金融的违规案件也是层出不穷。
虽然制定了这种监管的法律，但是呢还是有大量的这种金融官员呢携款外逃。你看最近什么猎狐行动啊，回来的不是什么行长啊，或者说银行的工作人还是比较多的啊，所以润出去的钱也不少。再就是地方银行不良资产率是越来越高，特别是地方债务增加，地方债务如何增加，当然就是银行的钱了，还有证券的这种内幕交易的问题啊。习近平的我记得2015年，当时有一个他掀起了一个股市热，好像说要达到牛市，并且他也说没关系，这个股市会涨到10000点。尽管呢，他说这10000点，他也不知道什么意思。他连当时到底是多少股上证指数和就是深圳指数到底多少，他也不明白，因为他不懂金融嘛。所以这个问题确实很多那么他就非常焦虑，所以他就对朱镕基的金融改革他觉得根本的问题在他这个地方如果他不是这样一种改革，不让这些机构有这么大的活力，他觉得问题恐怕就没有现在这么严重。2017年习就成立了金融稳定和发展委员会，2018年呢他就将银监会和保监会进行了整合，其实目的他是有用意的让成立了银保监会作为国务院直属单位。所以到这个时候呢，就是一行三会监管体制就转变为一委和一行两会，也就是一委就是金融稳定和发展委员会，两会也就是银保监会和证监会这个体制就从朱镕基的一行三会进行了变革。那么到了今年两会期间，3月7日下午这个国务院国务委员兼国务院秘书长肖捷就做了关于国务院机构改革的方案，内容涉及13个方面，但是核心就在金融体制改革。当然他也叫改革，但是他不是往前改，他是往后改，也就是凡是邓小平改革的他要把它改回去也是改革。有这么几点内容说核心的，组建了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其实呢也就是上次之前我们说国家金融稳定这个和发展委员会的，他把它现在呢把它称之为这个一个金融管理的总局，作为国务院的直属机构同时撤销了银保监会。这他本来把它并在一起，他的目的就想撤销。第二个呢，把证监会证监会给它调整为国务院直属机构。这个之前呢它是一个事业单位，所以他们的工资也很高同时呢他们权力也很大。现在呢就基本上就把它纳入国务院直属单位，也就是公务员了。然后呢对央行他也开始动手，就是把央行大区分行和营业部就撤了然后呢就是在这个省会城市31个省市设立省级分行在深圳大连青岛这个计划单列城市设立市分行。所以这样一来呢，他实际上的做法就是回到了改革开放前。因为在改革就是朱镕基改革前，因为朱镕基改革前就是个状态，就是每个省就有人民银行省分行比如说武汉市它就有武汉市分行，它就这么一个体制，现在基本上就改回去了。然后最要命的呢，它就是把这些工作人员这个刚才我们说的这个金融委员会还有证监会他都了把他作为公务员，并且还特别说明了执行国家公务员工资待遇，
也就是说呢，它就是公务员的收入，那跟过去叫天壤之别，这样就会带来大量的人才就流失了，有些人才就运到了国外去了，所以他就行把它放在国务院直属单位，就是一个政府部门，所以他这种改革的色彩跟国际接轨的色彩基本上就荡然无存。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朱镕基金融改革他应该说还是有很多问题，但总体来说还是成功的因为朱镕基的想法就是要专业化要市场化，要国际化，而习近平的想法呢是集中控制简单的说就是权力集中，权力控制，它是两个相反的道路。但是我们要说了，习近平跟朱镕基的战斗还不仅仅是这一个战场，这个战场基本上就把朱镕基改革的成果基本上都给毁掉了。真正的梁子还是国企国有企业改革，因为在上世纪九十年代国有企业大量亏损，就我说的嘛，银行不良资产都90%比如说效率低下呀，人浮于事啊，债台高筑啊，就是过去毛泽东体制下这些国有企业存活下来，但是邓小平市场改革开放以后，大量的民营企业起来了，他们当然竞争不过民营企业，并且也没有计划这种分配，他也要去适应市场，而这些机构显然是不适合，于是他们基本上就是人浮于事，甚至常年就没有事，工人呢就待在家里没有活干，就出现了大量的僵尸企业名字上在实际上早就已经名存实亡，你找个厂长，你说比如说东方红毛巾厂，你说问厂长，那厂长可能在深圳在打工早就关门了嘛。所以在这种情况呢，朱镕基在98年呢就开始主持启动了抓大放小、国进民退为内容的国企改革所以呢这个基本上可以说这么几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从97年到2001年，目标是中小国有企业私有化就干脆把它卖掉算了。第二个阶段呢，是2002年到2009年，就是把大中型国有企业部分私有化，比如说包括国有企业改组上市，管理层持股职工股份化，与外资合资，与私营企业合资等等。这个我也曾经经历过比如说武汉拖拉机厂就是进行这个把这个土地卖给开发商，然后呢职工买断公有，那个场面是很激烈的，工人堵路不让这个厂长回家呀进行谈判抗议甚至对厂领导进行殴打所以这个场面都是比较混乱的。但是最终呢，他们采取职工持股和管理层收购的方式，但是最终职工把股份也卖给了管理层，所以就变成了一个国有，最终变成了私有企业。这个就带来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接近有1500万国有企业的职工下岗，这是很残酷的某种程度是极度的不公平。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工人干了一辈子，最后就拿1-2万元买单在银行呢就是多一点，比如说5万，有些工人他愿意退行就是买断工龄，就5万元就回去了。所以这一个并且也没有他们医疗保险也没有这些问题，是极度不公正。事实上呢，当时可以走另一条路，也就是对这些工人你可以去买，可以把它折成比如说把整个国有企业资产评估，然后折成一个债一个债券的方式，将来它可以兑现，所以这是比较公平的。但是呢朱镕基是非常的猛也是很改革的力度很大很猛基本上真正买单的就是这个工人。
而权贵家族们是大发横财啊，所以纷纷的崛起。所以我们说了，这个朱镕基的改革应该呢是有问题啊，问题还是比较大的。但是习近平的问题呢更大啊，朱镕基的改革方向不错，只是不太公平。而习近平上台以后，他采取的方式叫国计民退，就是让民营企业逐步的退出历史的舞台。他对国有企业啊，跟朱镕基的看法完全相反。他曾经说了，国有企业要不要，我提出这个问题啊，不是无底放矢，也不是耸言啊，危言耸听，而是必须面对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在中国共产党领导和中国社会主义制度下，国有企业、国有经济必须不断的发展壮大，这个问题毋庸置疑。然而一段时间以来呢，社会上一些人制造了不少国有企业奇谈怪论，大谈国有企业垄断论，宣扬啊国有企业与民争利，国企不堪，鼓吹私有化、去国有化、去主导化，操纵所谓国进民啊民退、民进国退的话题。特别是各种敌对势力和一些别有用心的人拿国有企业说事儿，恶意攻击抹黑啊，宣传呢国企不破，中国不利，所以他们醉翁之意不在酒。这些人很清楚，国有企业啊是中共执政的根基啊，对社会主义制度的重要性非常重要啊。他们想搞乱人心，釜底抽薪。我们有些同志在这个问题上看不清楚，想不明白，接受了一些似是而非的错误观念，所以我们要善于从政治上看问题，绝不是一个简单的所有制问题，或者说是一个纯粹的经济问题，那就太天真了。这个话对谁说的？实际上就是对朱镕基说的，也就是朱镕基的改这种国企改革，对习近平来说，他认为是根本就是个错误。所以他上台以来不断的打压民营企业，不断的壮大国有企业。虽然啊，民营企业感到恐慌的时候，他也会去安慰，但他从内心里骨子里他是不会对民营企业松手的啊，一直要把他们打压，因为他很担心民营企业嘛，做大了以后伟大不掉啊，他们会提出民主政治方面的要求，这样呢会动摇共产党统治的根基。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朱镕基跟习近平可以说十年的缠斗啊。朱镕基虽然不在领导岗位，他已经啊早就2002年就已经退了嘛，但是他的影响力是在胡温时代仍然在继承，他的改革成果仍然在发挥作用啊。但是习近平要做的事就是要把朱镕基的改革改回去，在今年啊二十大后，在两会期间终于露出了自己的獠牙啊，这个事呢应该说他做成了，就回到了改革开放前，当然不能说绝对啊，我们只能说基本上回到了朱镕基改革开放前，回到了党管党治。但问题是习近平面对的这种困境啊，或者说他担忧的系统性风险，并不是朱镕基改革不对，而是要继续改革，要启动政治体制改革，要走向宪政民主，而不是走回头路啊，或者去，你如果走回头路只能制造更大的危机。习完全可以消除邓小平时代一切改革开放的痕迹，回到毛泽东时代，但是他没想明白一个问题，毛泽东时代之所以走不下去了，才出现了邓小平时代。邓小平时代的改革开放恰恰是毛泽东时代的一种解救之道，你现在回去了，毛泽东时代存在的问题一样要背在你的肩上，比如说国有企业又会面临啊巨额的亏损，国有企业又面临人浮于事，政府监管会造成腐败的盛行，效率的低下，
同时呢，李自主对金融体制，金融是经济的生命线啊，金融是风向标，金融体制的这种收缩挡控，它直接会影响到经济的发展。那么西方就会与你啊走得越来越远。WTO 也会提出一个问题，那你现在还能不能待在 WTO 里呢？所以说啊，表面看呢，好像说我就控制金融，但事实上你与国际社会走了一条相反的路，同时你自己在与国际社会脱钩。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呢，习近平是不可能打败朱镕基的，因为毛时代战胜不了改革开放。毛，如果我们说习时代啊是毛时代的延伸，而朱镕基时代是邓小平改革开放的延伸，那么这两个时代的对垒，当然中国人愿意走向啊邓小平改革开放时代，尽管这条路必须要进行政治体制改革，但是你走回头路是没有出路的。这个话呀，我记得温家宝在他答记者会上其实已经说过这个道理，就是说改革只能往前走，不能往后退，因为退没有出路。所以说未来会怎么样啊？习近平真的战胜了朱镕基吗？哎，我觉得李克强临别的一句话说的还是蛮好，人在做天在看，苍天有眼。好，各位观众朋友，今天话题聊到这里，明天咱们接着聊。